我怀疑他这个民调，对不对？不准啊！我怀疑他民调收钱啊，不行，怀疑啊！台湾言论自由死亡了，是吧？这是什么死亡逻辑？我就看法院怎么判啊！而且我也觉得他说要告我，我也觉得非常可笑。为什么？怎么说？最喜欢乱讲话的人哦，我相信你们不会认为是馆长，你们认为是吴子嘉先生最爱乱讲话。你要跟我哦，那你可能要适应新的战局哦。我不是国民党，也不是民进党，我是一个全新的一个形态，在网络上一个流量怪物。我们试试看，因为这个美岛电子报的民调哈，已经在执行很多年了哈。他有一定程度的公信力，那这次馆长直接指称说我们这是假民调，那假民调来讲的话，当然就是说也跟事实有很大的落差了啊，所以我才请律师提起这个民事的这个告诉，要求他做损害赔偿，那损害赔偿金额总共是新台币50万元。我忽然觉得这个世界上大家都围着我转，对啊，他要告什么？我也不知道他要告什么，他可以他乱说，我就不会可以对他有所质疑了。对啊，他要告什么？我怀疑他这个民调，对不对？不准啊！我怀疑他民调收钱啊，不行，怀疑啊！所有不管是馆长还是网络上的朋友，我也想要用我个人经验知识。我跟你讲，我是这个社会最好的试验的机器。如果我去，检察官把我起诉了，那很好啊，甚至把我判了几个月的罚金。我跟你讲，妨碍名誉都罚金，那很好啊，那很好、啊。以后谁做民调，你们都人民都晋升，都不再能讲话了。台湾言论自由死亡了，是吧？这是什么死亡逻辑？我就看法院怎么判啊。哦，如果他，而且我也觉得他说要告我，我也觉得非常可笑。为什么？怎么说？最喜欢乱讲话的人哦，我相信你们不会认为是馆长，你们认为是吴子嘉先生最爱乱讲话。哦，上你的节目就要跟你录一个十几个小时，是吧？你就是老大，就要听您的，不然就要把柯文哲骂了一个遍。柯文哲可怜吗？今天直播会结束，吴子嘉先生要告我，大家听听看啦、啊，好不好笑？哦，如果是真的啦。当然了，我们是不知道，我没看到了。我先强调，因为观众群说的嘛。那如果这个是真的吗？如果这个是真的的话，哦，属实啊。从今天晚上我直播结束之后，从此以后“吴子嘉”这三个字啊，在整个网络上就是一个笑话。你讲的话再可信度是零，是零。你可以瞎乱讲，你永远可以在政论节目或者说乱讲什么。年轻人支持度，柯文哲流失，一下子骂侯友宜，一下子骂郭台铭，你可以这样，你也可以这样，哦，然后自己搞一个什么叉叉民调的不可信民调，我不知道。你要跟我，哦，那你可能要适应新的战局哦。我不是国民党，也不是民进党，我是一个全新的一个形态，在网络上一个流量怪物，我们试试看，笑话。反正老子今天重点不是你，我也不想把时间浪费在你的身上，好不好？大家所有的网络上的好朋友，只要记住了，今天我们质疑这个民调，昨天30000人来捧场，今天他就宣布要告我。馆长是一个流量机器，反正现在每天讲政治讲得蛮无聊，就来讲讲馆长。那我间接的怀疑呢，你跟民进党真的是可以去结拜了。你在帮民进党对付魔吗？各位在野的好朋友们，看看吴子嘉董事长做的太明显了啦！先 K 柯文哲嘛，再一个假民调嘛，然后现在馆长接了之后，又在告我嘛，这操作手法像什么？像极了民进党，像极了民进党最有做的事情。你不敢跟我公开讲，你不敢在网络上，我们就你一句我一句的，不是很舒服吗？你就你一句我一句的，不是很舒服吗？你也很喜欢乱说啊！你不是你一句我一句的很舒服吗？你就要告了，你不敢面对是不是？可以帮我们讲一下这一次为什么会告陈志汉？因为这个美岛电子报的民调哈，
已经在执行很多年了哈，那有一定程度的公信力。那这次馆长直接指称说我们就是假民调，那假民调来讲的话，当然就是说也跟事实有很大的落差了啊。我们基本上我本人对所有媒体的这个评论啊、发言啊、哈，还有文章、包括民调，都认为可受公平了。那馆长这个行为啊，已经对这个公正评论的这个标准啊，有极大极大的落差哈、啊，所以我才请律师提起这个民事的这个告诉，要求他做损害赔偿。那损害赔偿金额总共是新台币50万元，这件事情原委的简单说明这样子。